好，各位大家好，今天跟大家介绍一个提一个案子，叫做泡液体扩散剂。好，这个名字很绕口，大家可以记一个英文简单的单字叫做 soap 就好了。这之前是那个去参加今年的 news challenge 结果共估的一个案子。那我想说 GMV 应该常常有这样的事发生嘛，那我们就会把这个东西实现出来在 GMV。 那总之这个原始初衷是这样子的，液体扩散的障碍从来都不是没有人懂，更不是没有人想懂。那我想今天在座有很多提案的都是懂某些议题的人，甚至有一些是组织，那我们有资源会请人手或者是组织志工，甚至我们都做出了一套一套的 SOP 让大家去推广这样的议题。可是常常它的扩散的程度还是有限了，造成一个状况是你会发现不懂的人他对于一个议题他会表达异常吗？其实他会，他就算不懂他也会赞成或反对，但是这个结果是我们要的吗？虽然不懂也会有立场，但跟不懂但跟懂之后的立场相比，这个立场通常也很薄弱。所以我们的目标呢应该是让不懂的人先懂，然后我们试图的去移动或建立他们的立场。比如说今天前面提到的年金改革的议题，那社民党 maybe 就很懂，但是民众不懂，那社民党想要倡议前提就必须要先让民众来懂。可是呢这个状况就是有不懂的人有懂的人，世界上最遥远的距离就是你站在我面前你却不知道我懂议题。好，网络上资料很多，但是大部分的时候我们没有进一步了解的兴趣，或者是我们根本就不太会用网络。而且有一个致命的缺点，就是你在电脑上面查的话它只能告诉你东西，你不能够告诉你电脑。所以呢我就要借由我父亲已经70岁了，他会使用简单的软体，比如说 LINE 比如说 Uber 的这个概念来发想。这样子就是我们今天只要按一个钮就能够找到懂这个议题接受这个 SOP 训练出来的人跟你介绍议题。好，我设定见面地点，然后我就可以找到他来介绍这个议题。然后我还有议题的传送门，好，我不止一个议题，我可以让大家把 SOP 建立到这个平台上面。那现在这个整个这个 flow 已经发展出来了，那目前为止其实是只有这个构想，那要铺设最后一里什么人都需要，谢谢各位。